加班，加班，加不完的班。上班这档事，上班这档事。钱都存不住吗？上班族们，2012年财神爷来报道喽！新的一年要迎财神了。我觉得过去这一年，不管是好是坏，重点是新的一年开始。新的开始，许巍老师，你想太多了哦。没有错，为了庆祝许巍老师的生日，蓝姐的调皮捣蛋的制作单位呢，早就在录影前就精心策划着这一切，要让老师啊度过一个超级难忘的生日。为了不让老师发现呢，制作单位连天团都给他一起骗啊，就怕一个不小心露馅了。一个完美的整人计划就需要一个完美的整人团队。古灵精怪的主持搭档欧郎，整人大作战，今天我们都准备好，好兴奋，我们这一集，因为有整人天师沈玉琳带领，他是我的偶像，你是我的偶像，整人天师啊，要整人怎么可以少了他？整人天师沈玉琳，不敢当，不敢当，过奖了，希望今天能够让许巍老师一个非常震撼的一个生日。2012年了，对，2012年。哎，今天录影是几月几号？今天是1月1号。1月1号，哎，今天录影是2012年1月1号，就要这么震撼。而且来一下，因为我觉得我有不祥的预感，因为我们刚开会，对不对啊？整人大师沈玉琳从头到尾都没讲话，卡到一天后语文完，我觉得他有鬼，我真的有预感在了解他了，真的。唯一担心是怕伪装老师 over。不会讲太over。为了让老师掉入万劫不复的深渊，就需要他鬼话连篇、命理大师郑维忠。难听的话只跟关心的人讲，讲你几句是为你好，别人愿意讲你吗？不是好朋友愿意讲你吗？都是出自于自己内心的吗？想听好话，想听好听是不是？好啊，你很美丽啊，你很高啊，有什么用呢？够了，哎喂，够了。许巍老师的最爱白云，基本上呢，2012的第一天就叫我们做这档事。做这档事我们蛮开心的啊。你有在镜头里面吗？啊，有了，他都已经装了鱼眼了。谢谢你，谢谢哈，大家静观其变啊，谢谢。现在就让我们赶快回到现场，看看许巍老师怎么被我们整个崩溃吧。老师，你自己有造成小？对，我自己啊，说句实话，我去桂林的时候，这还大师帮我开示过。桂林啊？对，一个貔貅小玉。他就说我这样随身挂着呢，可以就是这个解厄吧，消灾解厄。真的有用，貔貅有没有用？我不知道了，我是一直蛮顺的啦。顺，郭公老师啊，从飞鸟开始你就不会这么认为了啊。我认为貔貅这东西有没有哈？我们家一楼曾经租给卖貔貅的，跟卖水晶洞的，跟卖水族馆的，后来全部都招楼跑掉了。对，真的经营不起来哈。一个大的原则有没有？貔貅。它本身来说，一定要比神像要低。第二个，一定要向门外去咬钱。第三个，没有到庙里面煮炉过火三圈的，就是一个艺术品。其次，你要让它招，这路变成钱兽，你就要在身上绑上钱，才是我们说计算机有没有都是绑上钱，才是真正名副其实的钱兽。那么就用现代财神钞票加上那个神兽，才能够去咬钱回来。这几个大原则，放错位置也没办法。所以老师，你这有过吗？还是什么？我知道没有，就说当时是有缘。应该这样讲好吧？这么小，这种神兽还有个作用，它不见得是招财，但它可以辟邪。有时候人破财是卡到阴啊，或者是遭到一些邪灵，卡到阴啊。判断错误啊！可是
可是老师，我真的很想问，人家说一般这种比较有灵气的玉石的话，一定要过那个桂楼嘛，对，不然很容易招阴呢。我觉得当时是招阴，会有没有真的很重要哦，因为夏意他就曾经去大陆，人家送他几个小小的那个，就是那种小真的啦，小弥撒，就他也不 care， 就他拿回来放衣橱，你知道不得了，他后来就发生了很多大家都知道在机场那个事情哦。对呀，我在说你到底有没有徐老师，你有乱请乱带有没有哈？又没有去主炉过一下哈，反而不好。搞不好里面有带很多阴跟着你，有可能这样。真的假的？有可能呢。因为一个感觉是运气哈，对，已经跟了我四五年，那我这几年还蛮顺，那我本来会更发的了。那有时候硬的东西会让你前面很顺。有真的？我们不要这样，你们如果要讲貔貅，我解释好不好？其实你不要吓老师，老师人很好。貔貅那个有的运气有没有？貔貅是母亲之的，那个貔貅有时候是运气，是陪葬的东西，有没有？对，是从坟墓挖来的。老师有没有觉得你在这家也黑黑的？弯刀有没有？他先给你，他先给你甜头吃，有没有哈？对，等会儿。我当时那师傅他说我这个人一辈子哦没有偏财运，因为我长得太正派，所以我认为我正气凛然压住了他。你以为用声音就可以压住吗？对，用声音，你以为你学生啊？老师，你压住了他，我压住了你，然后他附在身上刚好。没有错，老师，接下来还有一连串的地狱在等着你，让你今宵之数百分百。其实就是尾数我们零的30、40、50、60、70、80哦，这个厉害，真的吗？真的，你讲好好讲。什么好？老师你多少啊？你怎么又没有举手？没有，你什么时候举手了？我们等等很久哎。老师我也是女生，我还是举手啊。对了，你都没有，到现在没讲到。那么年轻，你担心什么？对呀，没有嘛？干嘛？老师他没有讲道理的。刚我们私底下他已经帮我开示过了。对他叫我不能讲，完蛋了。先讲零好不好？要讲，要讲，因为电视机观众应该也有跟你一样的啊，尾数是多少的？对啊，电视机观众、听众朋友，他各取所需，他已经听到了。哦，也许跟你一样的尾数啊，尾数是他64年次。那当然，大家会觉得64年次的。对，通常主持人如果讲，大家比较有参与感。不是跟你说不能讲吗？啊，那74。没有，拿尾数是六吧？六零。我守信用的男人。没有，那是哪位？没有。你知道今天四位来宾有三位男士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我觉得今天的这种气场好怪。啊。那玉林哥一来，他请我喝咖啡，他从来没有对我这样。然后白云哥请我吃茶叶蛋。老师在地下室，我停车，他还帮我指挥，告诉我什么八股。啊，真的？对对，因为他怕你撞到隔壁的车了。对了，这年头好人难做，真的。对，我们这一月一号，今天我们录影是1月1号，对对呀。不是啊，因为刚才干嘛开一年就换到三只鬼呀？他有立体值哦，哎，他感觉出来了。请我喝咖啡啦！有啊，我没有吃到蛋，到他没有请你吃蛋吧？对他没有，他没有。刚只有一颗，对不对？你的蛋哪来的？他老婆请我吃的，他老婆请我吃的。啊，你只有一颗蛋呢？阿云，你只有一颗蛋呢？不是了，就真的一颗花蛋嘛。另外一颗午饭的时候破掉了。你那么我很不喜欢听不好的话，所以我要是请。可是不好的话，有时候是真的。对啦，忠言逆耳，你都不爱听。你去算命就喜欢听好的。比方说。像我说我的办公室我已经决定要买了，然后请风水师来的时候，我就跟他说你不可以讲不好的，只可以讲你别的。现在谁理你？他来看了以后，我会帮你喷香水的。结婚彩他都觉得结了，对啊，都讲好话，都讲好话，都讲好话算钱了。我说老师，你帮我老师算一下。老师，他今年的运势大凶。大凶，这种话你说得出口？我的意思说，你什么时候算的？你刚刚帮他看，以他的姓名学来看的，我姓名徐威。不要听，我不要听了。来，等一下，你刚讲，对不对？讲完可以剪掉。对啊。怎么了？你名字是本名吗？我知道你是本名吗？我真的不要听。各位，我很少看到张老师这么严肃的时候。No, I don't like it. 你不要说。I don't like it. 老师生气。
到这个地步，我真的没有听。丹老师，有时候那今年应该注意是两件事情，好不好？财运、官运都无人能比啊。然后他最大两个问题就是他自己有一个小一个手术啊，血光跟手术一定。不要乱讲啦！没什么乱讲，我对我说话负责任。啊，丹老师就不要挑战我的语言。丹老师讨厌讨厌都讲真的啦，老师会紧张哎。对，我对我说的话负责任，那你可以化解好不好？化解的话就请我吃东西，去捐血啦。有时候人家说血光啦。化解，说到化解，你知道那时候那个办公室很多人来就说啊不好啊什么，我就喜欢，我一定要买。结果呢，后来就来一个风水大师，就跟我说，那我说我不要听不好的，你就跟我说要怎么做就好了。结果他怎么说，你知道吗？我那个办公室不错，可就是中间有一个梁。然后他就跟我说，你一定要买的话，这么做好了，就在梁的旁边哦，挂两只枭，交叉的枭，然后枭口要朝上，因为他说那个枭本身呢，第一个就是促进这个销售业绩，促进销售业绩；第二个呢，消灾解厄。然后那个枭是请过师傅，然后上面有符咒。我是在两个梁柱的两边墙上各挂了交叉的，总共四把枭。这个是非常非常 low 的做法。你说他大师非常 low 的做法，哇！你也可以说这个枭。不是，你刚刚说别人是风水大师，这我就不爽了。没有，你上面讲的不是这样讲吗？大家都没有，不是。我说徐老师，您现在就生气，会不会太早啦？更让你崩溃的还在后面哦。这是用天花板的修饰，也可以把这梁去掉，去形去煞。我真的不爱听这个，帮你算好了。为什么是我？好 OK 哦，对，帮黑人六字头六尾数的话，财运怎么样？六六对不对？一样财。我姓名了。你呀，最大的问题是哦，有时候你自己很强啊，遇到搭配的人太弱也是一种问题呢。你是说？整人团队火力全开，让高 EQ 的许巍老师也发火了。等于说讲别人啊，我说你自己不是在开公司吗之类的嘛哈？对，有时候跟你搭配的人太弱也是一种伤害。是公司吗？公司跟主持方面也都有可能啊，不能说对。那张老师，你这种话血口喷人了，那许巍老师面子你就是指我嘛？我没有，我从来不讲指名道姓。刚刚你想帮我指挥，我不给你指挥，你就记恨到现在？不是，我觉得是有这种人呢。你自己不是在开公司吗之类的嘛哈？有时候跟你搭配的人太弱也是一种伤害。是公司吗？公司跟主持方面也都有可能啊，不能说对。那张老师，你这种话血口喷人了，那许巍老师面子往哪里摆？你就是指我嘛？我没有，我从来不讲指名道姓的。刚刚你想帮我指挥，我不给你指挥，你就记恨到现在？不是，我觉得是有这种人呢。我觉得你的社会很黑暗，我只是肮脏人到处说。我只是好意。你自己本身来说哈，无论是面相或身材，或是你的八字都非常的稳，有没有哈？可是你今天有些搭配错误的时候哈，被其他的搭配的人有没有运势会带拖下去？搞不好人家黑人自己不觉得啊。对，我觉得老师很好，就是我合作的每一个单位投资的每一个项目都专业经理人。对。然后跟老师主持，我到现在我就觉得很开心。你把他当专业经理人，那就是他跟他说不是啦，就是我在公司的部分嘛。对啊，其实那主持又就会学东西，是有点委屈黑人了，真的委屈，我觉得这样子。这样子好干，干嘛啦？我不高兴。你为什么不高兴？因为我觉得他在利用我做效果。不会的，不会，你不要讲那么直接，大家你都委婉，对吗？你看你就不会写江湖了，人家模特都会委婉的。对，我认为这人的气度也太小，因为我买办公室的时候，我也不认识詹维忠老师。如果我认识你，我可能会请你帮这个忙。那你现在还会找他吗？现在他对我这样，你觉得呢？我度量真的很小，艺人哈，很多人结婚找我，变成在吵架。这样如果我们内容怎么剪？对啊，没得剪。那你叫我实话实说啊。老师不是，没有。老师，我们值得尊重，专业，这个没有问题。那有一些话，当然就是说你不是第一天来录影，
有一些状况你要看，比如说这些东西主持人是不喜欢或者那当然就是说，法丈也不能这样继续录下去，就你们不应该在录影的时候去争执这些，就有一点尴尬。法丈老师有一些真话不能讲，因为在社会上就是这样嘛。我多少真话想讲，就是说老师你来聊这个东西，你就尽量自己去拿捏，好不好？就是说有一些东西，可能你不然就讲天团，觉得说天团可以讲，或者他们愿意听，那老师这边他就觉得说他在录的这个，我自己都觉得怪怪的了。嗯，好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录影的时候，拍姐拍姐，你们不要给我，不是你们在录影的过程不应该去争执这些，杠起来了，对，就停下来把事情讲好，不然你们录的这些内容不可以用的，我怎么播的？我怎么播出呢？拍姐，拍姐，拍姐，不要让我们从哪边接，变成在吵架，从开运这边，气氛，找一个天团，好，问他开运我了。接过来，对啊，好，开声卡，好，去从那个开运物，然后我们就接，有没有去拜拜？从乌龟开始啊。许巍老师，你以为就这样结束了？还没有啊，恐怖至极的鬼故事即将开始喽！来吧，好的 ，OK， 哎 ，OK， 八七，不要看错哦，五四三二。好的，那谁还可以分享一下招财物？我有那个财神卡，可是我今天太糊涂了，我把财神留在家。什么是财神？财神卡？财神卡？你有随身携带的吗？这就是没钱，是联名卡。最近漏财，就是我把财神卡就太糊涂，我都想说方便，就是我很懒惰，我就想说啊，口袋钱在口袋里了，那就不用带钱包。我今天出门的时候还看了一下钱包，说啊，钱包今天就留在家好了，就财神卡就在里面。那你这样怎么会发财呢？对，那是小弟啊。而且那个财神卡是我特地就是去那个人家那个庙有排队，然后弄丢卡。知道财神卡比健保卡、悠游卡还重要，你知道吗？你这种健忘的个性，然后你说你自己很懒惰，有谁会爱你这种人呢？你这种注定的，我告诉你了哈，婚姻路上有没有一定坎坷？而且我真的要讲。命是一个态度，运是一个习惯。不是我讲，他的态度又懒惰，然后习惯又健忘。你不要这样子啦，这样子。我讲，谁要跟他在一起呢？我同意了，看到老师的发型不对，我就知道今天气氛不对。小兵，不要难过。小兵没事吧？小兵，你哭什么？感情不顺嘛，是不是？真的，我说小 V 啊，制作单位在这边吼跟你道歉呐、啊，为了整徐巍老师嘛，不得不牺牲你。老师会求吗？去拜吗？我比较没有哎，比较不会主动。你们千万不要乱拜哦。嗯，以前我们那个乡下哦，那个地方是一个很容易肇事的路段，差不多三天两头就要死一两个人的车祸啊，那他们有时候车祸死掉的人哦。有的无法分辨他的身份嘛，所以他们就会给他挂那个红色的圈圈，然后写名字这样。我们小时候常常看到这种画面。后来那个路段就被征收，那因为以前都常死人嘛，所以就盖庙啊，很多这种乱葬岗干嘛啊，盖庙。有时候由神明来镇压了。那我就曾经碰过一件很神奇的事情，他那个庙很奇怪。太恐怖了！连我都被吓到。继续从那边，因为谁喝酒了？他那个庙一般都是要中午过十二点，晚上过十二点以后才能去拜，也就是很阴的阴庙。恐怖哦！为什么？可想而知嘛。那个庙那个神是谁在做主的？就是过去陆陆续续哈那些死人在做主的嘛。我也是曾经也是半夜两点啊，也是去拜，然后拜完拜以后，想说上个洗手间，我就在厕所里面蹲着，叩叩叩，有人在敲门，我。在慌乱当中哦，在紧张当中，似乎有瞥见，是一个女生留长头发，可是我眼睛有稍微瞄到她手上有挂一个红圈。哦，今天不是要讲招财神爷？没有，这跟变好神奇，我等会讲。然后我就一直在里面，然后一直不敢出来，一直确定外面好像没什么声响了。你要知道打开那个门哈，那个要多有多大的勇气。对，好，然后我就想说应该没事了吧。一打开果然没人，嚯、哦！赶快跑到庙里面，然后就有一个阿尚，有一个差不多40几岁的妇女这样子，就抓着、欸、你冲啊，你冲啊！囡仔，我那还小嘛，你冲啊！
然后我也不晓得怎么跟他解释。我跟他说我拿上，刚刚里面有一个，哎，但是我想说跟他解释他也听不懂。我说有一个人挂一个什么东西，我就一直想要解释嘛。那阿尚说那边供啊，那边供啊，我怎样黑上啊？是不是想我走拿这个？啊干嘛？刚刚为什么瞪我？你对啊。哎，这样我头很不舒服哎，我有点想吐。吓死！有。我每次在摄影棚讲鬼故事啊，嗯。而且你越讲我越恶心。而且摄影棚真的越讲监狱，地下道，地下室，还有医院。都是鬼最多的地方。嗯，摄影棚先蛮多。以前曾经有个摄影棚哦，讲完鬼故事，第二天在录影的时候，灯光师就从上面跳下来就摔死了。对啊，真的假的？真的啊。今天不是一月一号吗？哎呦嘿啊，这恐怖！现场突然熄灯，让许巍老师吓了一大跳。但是呢，这不过是小小的开胃菜而已，后面还有更厉害的整人计划哦。来人呐、啊，归我来，介绍给乔瑞克。没有错，接下来我们一系列都是在讲许巍老师最害怕的鬼故事，要让许巍老师接近快崩溃的境界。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。哎，那王婉姐，你也有一个故事是不是？对，因为刚玉林哥讲到肇事啊，因为其实过去我采访过很多的庙，就是北中南都有，然后包括一些所谓的名人，他们遇到所谓灵异事件也很多。因为讲到肇事，我就想到呢，我那时候曾经采访过郭哥郭子乾，他那时候呢，你刚刚不是讲说车祸吗？他曾经哦，他自己哦，在他说有一次哦，一个晚上，他呢开车行经新生高架桥 ，OK 有地点哦，新生高架桥，就远远他觉得很奇怪，因为已经是半夜一两点，怎么感觉有一点塞车？那一两点怎么可能塞车？他就有点塞，然后呢，远处他就看到那个警车，那个警的那个警灯是在转的，然后哎旁边有救护车，他觉得不对，有状况。就后来你知道，他说那时候觉得有状况，可是人就是什么？很好奇，就他开行经旁边的时候，他就刻意他就看一下到底怎么回事，就他一看他吓一跳，因为那个白布啊，奇怪怎么只有半截，那白布盖下一下的这半截，他想说哦，我讲到这边头好痛，就半截，然后他想说哎，是小孩子发生车祸吗？可他远远在往，他说很奇怪，他远远他会看看远处大概一公尺处的地方，那个屋檐上面有另外半截。后来自己又想了，他跟我对声音又来了，说要拿，赶快过来拿，拿什么？拿钱吗？黄金吗？所以那是鬼的东西？没有，也是鬼。不要鬼啦，不要鬼啦，财神啦，真的啦。我不知道，我说可是这样子，它是一个幸存啊，这样不好。刚就是本来是想接比较顺接，然后后来他也是直接就一直故事讲下去，就也怕。那对啊，那如果要讲鬼故事，我何必找你们主持？不要，就是我们节目就不是要讲鬼故事。第一个，第二个，从今天开始录到现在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他说今天录这个很简单。那他们当然会跑啊，他们也会跑啊。那你们要把他拉回来，就是你的工作跟责任，好不好？好，就我不知道。我现在说真的，他们这样讲，那个我们现在总共录了多长？一小时就是。老婆，我们现在录了多长？拜托给了，买个够贵的。好了，是啊，因为他主持人不讲，我们就以为说就一直要讲。他给观众一点正向的一个观念，就是说你不是说看到神你就拜，因为你也是说，哎，你可能拜一拜会有一些状况。其实我的用意是在这边呢，因为可是这样太怪力乱神。主持人这样明确的讲说，哎，那个我们现在是讲那个财神爷，要不然我们失去大家的。哎，不会处理啦，是真的。好了，拜拜鬼啊！好了，啊，主持人，刚刚那个乱掉了。第二段是庙。庙啊，对啊，去庙，但是要讲求财神的。那可以另外剪一集鬼故事的，那应该还不错。刚刚这还蛮精彩的。对啊，还蛮精彩，可以讲。对啊，都灯那个灯。没有，刚讲到不可能啊，我们换一个 open 的妆。不可能啊。走路。我。已经要开幕。
我觉得怪怪的。紧张紧张，刺激刺激，哎呀！现场的气氛降到徐伟老师的脸有够臭。徐伟老师哈，一定万万想不到，他的主持生涯竟然会碰到这样的状况。女王玩现场卡到音响的徐伟老师皮皮叉。哦。你要不要休息一下？啊，对不起，先离开这个磁场嘛，好不好？休息一下。哎呀哎呀哎呀，好不好？哎呀，没事没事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王安姐 ，OK。哎，哎呀，制作单位有没有十二重香？在。其实除了招财小物，我觉得台湾人习惯在逢年过节的时候到庙里去拜拜，求工作运，对不对？对。天台有没有去什么招财庙很神很灵的？有吗？有。蹦蹦，就我之前我有讲过，就是高雄那个小港那个地方，就是他不知道为什么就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厉害，可是你就什么话都不用讲，可他就会因为通常去大家去求一定都是求爱情或者求工作，要不然就求财运嘛。然后那时候我们有听到很多的就是那种，就是他一去，然后他就有跟那个大哥说，哎，志壮开一下好不好？今晚应该人不很不舒服。对，怎么了？你管冰叫冰哎，对，你要不要去休息一下？不要。怎么了？在哭啊！奇怪，怎么又哭又笑？对啊，我刚才是忍不住一直想笑，真的不是我自己想笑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怎么没事吧？没事啊。怎么会这样？我就是没有不舒服。胖，白云哥是。快点拍咪啊！快，可能卡到什么东西了。嗯啊，哎，这都冰的呢。老师，很冰哎。嗯。哦。你要不要休息一下？啊，对不起。先离开这个磁场嘛，好不好？休息一下。哎呀哎呀哎呀，好不好？对啊，没事没事，没关系没关系没关系。王安姐 ，OK。对。哎呀。哎呀。对呀。哎呀。对不起，这你们的工作哎。忙一忙一忙。我真的很不舒服。那个我在哪？在哪嘛？这才刚刚讲讲。我说文文姐，你今天就搞艳了呢，把我们的徐伟老师唬得一愣一愣的，真不愧是卡到音天后哦。张一张，有你点火，我两边来处理者。蛇柱香，好，待会点给我。他要是再不舒服的话啦。怎么会这样？我觉得是冷到了，会不会？可是刚刚还好好的、啊。他这么冷，穿。因为我干嘛洗拍面？拍面话可以水掉。会不会跟我们刚刚讲？人刚好身体虚。会不会跟讲的一样？好嘞，有没有怀孕？王安姐。没有哈，不要闹。我来哈，可以吗？王安姐，来哈，来说来哈。来地生生地灵灵，东西南北光阳边，天天财富自信的，有双也无是退休，来是行几十年，上有双龙，下属对断的，心在心，情在灵，心在情。退。哦。很痛哎。就我现在问你有没有怀孕？万一这样一打就掉了哎。哎呀。哎呀哎呀哎呀，没事了吧？好一点了。嗯。怎么会这样？好，没事。对啊。好，没有拜拜吧？回去，回去。帮玉林哥，玉林哥来一下好吗？玉林哥，那个东西看的都怕他，你放心了。好，来，然后那个不要去就不要带红碗。嗯嗯，知道了。红碗会不会太冷啊？他这样穿。其实我刚开始还好，对啊，你突然间，刚刚郑老师讲的有道理啦，因为我们讲鬼故事没拜拜，二来徐伟老师那个陪葬物，对了，陪葬物真的一直拿着，他都不肯松手。好了，嗯，对，好，拿来。哎，伟忠老师，他老师会不会啦？我不介意，我不介意，没关系。嗯嗯嗯哎哎什么东西什么东西祝你生日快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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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appy birthday to you.
他不讲好话，你都不讲好话，我们真是的，今年才官双，每次是巨星。徐中带三人啊，人中是龙啊，龙年大发啊！哇，好漂亮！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来自美国，我念你的老公，念你的。好了好了，没事了。你可以跟你说好话，说好话，对。有我们娓娓道来这件事情，四年认亲一下，太好笑了。非常高。出来的这位呢是。徐薇老师的妹妹，徐薇老师太理性了，我们不知道用什么方法帮你。然后一直要说他的是陪葬物，一直要讲，还说卡到一，要讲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老师，你他刚还跟我用那个，你知道，副语跟我讲，认为中间跟我放了算了。不听他交通指挥，所以他今天这样第一波你就觉得很不对劲。想说我要跟我老公说，我不要主持。哎呦，这么严重哦，有弄到了，有弄到，怎么会这么严重？可是我觉得我现在在这里，我要盯到最后。不应该，就不要这样闹了，你们。老师，他们都是开玩笑，开玩笑。因为刚刚哦，我们因为不知道怎么要让你有不是，而且又不能太过头。你又是这么聪明的人，你知道吗？我们觉得你太聪明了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刚刚一直忍不住一直笑着笑，是因为他一直在 cue 我说凡事都要扯到鬼，扯不到嘛，扯不下去，要扯。就是曾经有一次半夜两点啊，也是去拜，然后拜完拜以后，想说上个洗手间，我就在厕所里面蹲着，有人在敲门，因为我在慌乱当中哦，在紧张当中，似乎有瞥见，是一个女生留长头发，可是一打开管没人，嚯，赶快跑到庙里面，然后就有一个阿尚，啊，有一个差不多四十几岁的妇女这样子，就抓着你冲啊，因为我那还小嘛，你冲啊，然后我也不晓得怎么跟他解释，我要说我拿上，刚刚里面有一个，哎，但是我想说跟他解释他也听不懂，我说有一个人挂一个什么什么，我就一直想要解释嘛，那阿尚说你一边讲啊，我怎黑啥，是不是想我手拿这个？打通了，维多老师讲的真的是故意，没有啦，他故意的啦，故意的啦，徐姐姐，我们都故意的。那今天今天播出啊，就是我们徐悦老师的生日，哇，生日，生日，你应该跟我讲啊，这种不能讲啊，整人，整人天师在这里，你差点破功了，整人天师，你一直笑，你害我笑，然后一直到他讲的时候，我整个受不了了。他连财神也要扯到弥勒佛切一下，真的鼻子啊！今天你都不知道妹妹要来，我什么都不知道，我只觉得怎么会被这样子。但是你刚才知道，我们看得出来，你跟丹老师真的杠上了，看得出来啊！不要听了，不要听了，来，不是了，讲完可以剪掉。你是本名吗？我真的不要听。各位，我很少看到丹老师这么严肃的时候。No, I don't like it， 请你不要说。I don't like it。我真的不生气。非常 low 的做法，哇！你也可以说这个消费。说是因为他不听张维忠的指挥，张维忠有这么幼稚吗？他又刚刚剃头了，所以怎么会这样子？师长其实也是知道的。你看到我们的 rundown， 我跟你的是不一样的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天哪！我们要给你。
你一个惊喜，因为可是你敏感度很高，不相信大家都怪怪的，对不对？你有没有觉得今天我们四个都怪怪？有没有？因为他们说你不喜欢听鬼故事，对，要求我们什么事都要扯到鬼故事，对，又不能太过头，太过头要被你发现了，我们在搞你，而且我跟你说。我真的不会发现哎，我以为刚刚是完完全全，你会觉得赵薇郑老师就是针对你，对，我就觉得奇怪了，我们也这样，你们这样，我们也是够老呀。师长竟然打架姓彭了！不好意思，在后面吗？师长，来来，你自己开门吧。师长，没有吧？糟糕了，刚刚那一幕都被他看到了。欢迎师长。准备这蛋糕是老师的最爱，我们都新有节目啊，慢慢认识老师。好，老师说他好感动，课余时间最喜欢吃的是这个，我们就帮你准备。你会记，你会不会记恨？我可不可以现在先告解一下？哦，好，对不起，所有的工作同仁、导播、摄影组、灯光，还有来宾，还有天台和黑衣人，为什么？我真的对不起你们。为什么？因为刚刚其实我内心也在想，我就要跟完这集，跟完这集，我真的不能再主持。想这些事情，我工作那么久，我没有碰过这种委屈。老师千万不要这么想，我说爱你都来不及了，不要这么想不开呀。然后我就觉得说，怎么那么辛苦，干嘛这样？我觉得我大概不能 take 这么多。然后我刚刚其实就很闪神，他们自己讲鬼故事，就是在想，我都想你一直看着远方一个点，在看哪里啊？我还真的以为你被附身了。职场工作怎么那么辛苦啊？你刚刚哪一点你是让你印象最深刻、最有那种想法出来的？就他说你跟我主持人委屈这件事。你呀，最大的问题是哦，有时候你自己很强啊，遇到搭配的人太弱也是一种问题。你是说？你讲到我的。开公司吗之类的嘛哈，有时候跟你搭配的人太弱也是一种伤害。是公司吗？公司跟主持方面也都有可能啊，不能说对。那张老师，你这种话血口喷人的，那学老师面子往哪里摆？你就是指我嘛？我没有，我从来不讲指名道姓。那你想帮我指挥我，发现我不给你指挥，你就记恨到现在？不是，我觉得有这种人呢。不要闹。你自己本身来说哈，无论是面相或身材，或是你的八字都非常的稳，有没有哈？可是你今天有些搭配错误的时候哦，被其他的搭配的人没有，运势会带拖下去，是有点是有点委屈黑人，哦，我觉得。不要再这样子，这样子好跟好啦，我不高兴。你为什么不高兴？因为我觉得他在利用我做效果。对啊，我觉得这一点，因为这是一个很傻眼，都傻眼。因为你知道人的致命伤，因为我从头到尾就有这个自卑感。对，那我最在意，因为我是在这个电视圈，我是新人，真的。那我是新人，然后呢，就去点出我最怕的一点，然后他讲的就是我最怕人家讲的，因为他就讲出来。其实我内心很自卑了，我个人距离主持还有十年的岁月。跟你比我内心好自卑，所以我觉得都是我不好。所以那个点是你爆发的那种心理，有那种想法。也不是爆发，其实老师我是嫉妒你，我觉得你很有才华，能够在那边跟黑人。现在还是真实的你，还是总觉得他后面会讲出什么肮脏话。这个绝对不是灵异蛋糕，也不是佛珠了，那个是陪葬物。刚才还一直是小伟饭吗？
刚刚他一直讲他是你是陪葬物，你也会觉得很 care 吗？你那个幸运小物，可是你知道他，我不是说我不在意吗？因为那时候我已经心里想说，煮完这一集我不会再看到他这个人，所以我就说我就说我不介意。老师这 EQ 很高，超高的，真的，真的。老师，你千万不要有这种想法。没有没有，是因为我说我现在跟大家说对不起，我太不应该了，因为应该要珍惜。你知道每次我来这边，我都会抱着一种可以跟你见到面学习的一种心。哪有，我很自卑。真的，我一个礼拜最高兴的事情就是可以来这边看到你。很累啊！没有，我愿意出来吗？开玩笑，师长，来来，你自己开门吧。师长，师长，没有吧？哇，糟糕了！哇，刚刚那一幕都被他看到了。完蛋！欢迎师长！哇，斧头拿来了！哎呦，你老公在后面哭了。玩那么辣的啊，好了，我们还是要假装有蜡烛，然后许个愿，然后前两个说出来，最后一个保留，因为今年当然了，我们现在录影的时间是2012年1月1号，对，元旦1月1号，大家昨天搞得精疲力尽，来一个大震撼弹，是否都有火？你会想到1月1号就要面临这个就。会有点悲哀。你说什么吗？今天的刚刚的状况吗？没有，刚刚我的这种，我的职场生涯一直在跑马灯。我想说，我从教书创业，然后前两天我公司才尾牙，然后很开心，一切都很好。张老师今天一来就说我不好不好，我就在讲到底哪里不好，所以今天真的刚刚就很闪失。他刚刚气到讲英文 ，I don't want to 听 ，I don't like to 听。非常感激大家。那前两个要谢谢大家，好吧。第一个愿望，首先我最感激的是制作单位安泰哥，还有 T 台给我这个新人机会，我非常感恩。还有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，最近我就到处很多的聚会，都碰到很多人给我很多的鼓励，我非常感恩。还有谢谢各位刚刚戏演的这么好。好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开年愉快。好，好，假装吹一下。你喜欢那一型？哎呦，真的，你这忽然听到就给你爆炸死完了。